数百人驱车前往位于南加州洛杉矶和赌城拉斯维加斯之间的自由雕塑公园，参加本次由中国民主党洛杉矶委员会、洛杉矶香港论坛和中国民政等联合举办的活动。创作《香港时代革命雕塑》的作者、中国民主党洛杉矶委员会主席陈威明说，他在众多义工朋友的帮助下，用了半年时间来完成这座雕塑。而雕塑的创作灵感和动机来自香港人民，他们为了争取自由和民主，跟中共这个世界最大、最邪恶的政权抗争。陈威明说，全体所有爱好自由民主人士对香港人的一个支持。那么香港人民用他们鲜血、用他们眼泪谱写了这段历史，我们用我们的汗水给它浇筑在这块自由神奇的土地上，在美利坚的土地上让它站立起来，让人们永远记住这段历史，永远不去忘记这段历史，这段历史将会永存下去。香港论坛召集人林查理带领香港论坛团队为揭幕仪式表演。愿荣光归香港，展示雨伞运动之后香港局势的每况愈下和人民的不屈不饶。林查理对美国之音说，我们很感谢陈老师的帮助，我们很感谢他对香港人争取民主的肯定。北京政府对香港的打压就是每一天都每一天比一天差。我们可以在这个一个陈老师拥有的永久的地方，有一个纪念香港民主运动的雕塑，我们感到很鼓舞。也将来也是一个香港人游人憋到的地方。美国喜剧艺人乐乐法利曾经在中国居住过，他宣称与集权独裁针锋相对，势不两立。他中文流利，字正腔圆，在揭幕现场获得众多粉丝，受到他们的热捧，被求拍照而应接不暇。等一下，我把手机收。乐乐法利对美国之音表示，香港的青年他们上街示威，不仅仅是为香港，也是为了全世界的年轻人，因为可能今天是香港，明天是新疆，后天有可能是美国。共产党的邪恶是没有限制的。中国民主党全国委员会主席王军涛专程从纽约前来洛杉矶为香港时代革命雕塑揭幕。他对美国之音表示，站在这里其实我挺激动的，因为我觉得好像站在一个历史的转折关头。就我们知道呢，就在今年美国率领自由民主世界准备和中国开战，而且呢蓬佩奥国务卿代表美国宣布跟中国不能在同一个世界和谈。那这样的一个时候到来，我觉得是跟我们背后的这样一乡人的勇气联系在一起。同样来自远方的客人还包括中国民政副主席金秀红，他从西雅图前来自由雕塑公园。金秀红对美国之音说，可以说支持光复香港的大型雕塑在这座大沙漠上能够充分地显示我们中国人一定支持香港的自由和民主，我们要支持香港和香港的人民站在一起。最近一年多以来，香港一直牵动各方人心，包括大陆人、香港人、台湾人、美国人。香港议题成为美国政府开启与中共对抗模式的重要推力。以上是美国之音记者宇宙在加州为您所做的报道。